后方选手卡伊尔，年龄37岁，身高1.75米，体重目前75公斤，这应该是我们 CKF 到目前为止参赛年龄最大的一位选手。是的，这位新疆的大叔一出场，满脸的成熟，那个杀气就凛凛的泛出来了。这位来自新疆的哈萨克族的卡伊尔大叔呢，是06年新疆中国市的第3名。当然，按照我的年龄，我应该管他叫做大哥，叫大叔有点欺负人了。现在这位选手呢，是从29岁才开始训练的。29岁到37岁，有8年的训练经历。没错，6年的散打，9个月的中国式，而且还练习了其他的武术将近3年。那么他的教练呢，是我们之前非常著名的散打王保利高。对，保利高先生的这个散打的犀利也是让我们一直记忆犹新，几乎影响了我们一代人。本场比赛由国家1级裁判赵自阳担纲执法。红方呢也有摔跤的训练的经历，中国式，对，没错。这位红方的选手现在已经是一位老师了。他这次过来呢，是带着自己的徒弟一起来站在我们 CKF 的擂台上，师徒同台。没错，这位选手站在擂台上的目的呢，就是要给自己的徒弟，并且要给自己一个教导。这是对人生的追求。红方，我个人觉得降低重心，非常谨慎。估计黑方会不惜一切代价的直接近身。从目前来看，哎呦，一拳 KO， 直接 KO。哇！37岁的老将一拳 KO 掉了他年仅21岁的对手之后，在舞台上做了一个毽子侧手翻。这位选手的这个冷静程度这个经验真是一个接腿直接后手，而且完全没有追击，自己完全有自信，直接把对方 KO 掉。因为我们坐在台底下都可以清楚的听到拳头打到骨。